豆饼，我在豆饼架饼，豆碗架碗。哦对，啊真好 ，U turn， 你是讲什么倒碗架碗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台语一年灯》，我是滚边，我是文酸，我是拿到第7杯。前礼拜咱算了台语 tempo 了，这礼拜咱来算台语黑白道，咱搁邀请另外几个小编来跟咱做个算游戏。咱来欢迎咱来欢迎 Tell Me Why 3个主持人。大家好，我是边家的梦边。大家好，我是平安去老边。大家好，我是第2号辛苦兵。今晚咱就先问讲，恁各位啊，台语程度是安怎？我知影，安怎讲麒麟咯。安尼来证明你个台语程度，啊，这个会使问的。真还蛮讲话，啊，我真你是实在。叫我啦！你讲了有爱呢，我感觉恁这组有可能会赢呢。咱等下的分组吼，就是恁两个一组，阮两个一组，恁两个一组，然后阮3个人来约定，恁3个人来讲互阮约。你无要问我呢？快了。 2 seconds later， 我是平安去老边，花西交大朋友应该有听过我之前有咧台语今天都来 podcast 出现哦。安尼袂歹呢，安尼咱开始第一组的比赛，开始。开始。咱今麦要开始来进行第一组的比赛。第一组咧是拿到第7边看平安喜乐杯。好，要开始啊！好，3、2、1，开始。你咧食四蔬果的时阵，你感觉最好食的两个字？乖，你得一直食，感觉最好食的。伊敢是品牌名？毋是两个字，你咧形容你食这个物件，你感觉最好食，你就想要一直食。淡散，毋是，上是啥？形容词，好食，一直食，下水，嘿，我两个字，形容词，我安怎？高级，啊，我一边大家讲伊家己是，伊拢无钱，伊拢讲伊家己是安怎？散价，台语是讲3个字3个散价人哦。喂，好，这个困难啦！开始。就难的，你感觉这个鱼啊，你会感觉讲哦，就我跳，那你讲这安怎？形容词两个字，鱼啊，就是我跳，毋是两个字，台语嘛是两个字，足青，这今仔第2个字对，啊第1个字，什么青？下底加顶管，你会讲啥物？顶管，哦，较青，顶管，上青，对。阮伊边咧骑脚踏车，结果无说你跋倒，咱会讲两个字，伊安怎？蹲2分钟。伊敢是美？毋是两个字，伊讲痛，你头，毋是你头骹，伊讲啊哈哈，阮伊边伊安怎？跋倒，毋是跳倒摆，跳倒来，啊，累残，不要，伊是一个形容词两个字，我的颠倒病是啥物？背，我即摆用啥物物件咧看你？哦，背吧，跳。哦，这厉害！等者因算，你莫哩安尼，若讲袂好势对，大鸡，毋是。譬如讲有物件拄顶管，甲下骹，你会讲啥物件40秒。好难都没出来，你敢没鬼？ ，pass 啊！好，好，下一个。台语是3个字？滚一边要人呛赌的时阵， 6、讲啥物物件？ 5、4、你刚来， 2、结束。我足紧张的啦！我真的是多想我台语真能在主持人这个名声。你甲我看困难嘞！我是猪队友啦！咱们开始啊！哇！我台语讲的真谢你，真烂，唔是谢你，我台语讲的真什么？你啦吧！对。我去一个餐厅食物件，但是我足歹的。真的？对，我是啥物？我是 OK。对。
会掠什么？贼啦，毋是我台人，警察要掠我是什么人？你是犯人，毋是两个字，两个字，警察掠你台人，对。那你坏，毋是，跳过，即马阮要注射什么？疫苗，对。啊！刚才快跳过，好跳过，我去参加什物件？我开这个店，阮某叫啥？头家娘，对，这是啥物啊？咱出一道会当跳过，你刚才跳过，几个字？三个字，第一个字是草会有啥物？你袂人哟。第一个字会开迄开花，对。目睭的顶冠是啥物？报结婚间，对，目睭的顶冠，拜拜。对。第一个字是花，对，伊会啦，花，乌蝶，毋是。花，春节17秒，花，伊会飞啊，安尼。 10秒，7秒，三个字，花，天哪！改真正就难呢。好，咱即马开始换另外一组李敏和辛苦味，个分酸。好来，咱即马要开始啊！3、2、1。两个字，我真好爷，所以我会。讲对啊，好牙厝。又后面的。三个字，细汉的时阵有一个猪仔，我的红包拢爱放在我的猪仔内底，我的猪仔叫啥？欠钱桶啊，欠钱桶。会使送伊过，这是用哪个送伊过？两个字，疫情吗？所以拢爱挂。喙暗。哦。哇！两个字，电影，我翕，你翕电影，我伫导演，两个字，我逐天9点的时阵，我就看手机啊，失眠，早起9点我看手机啊，手机啊内底有红的，有青的，有红股票，另外一种无，唔是，枸杞，三个字，我食完物件，我去差不多我洗碗用啥物洗？菜龟布，三个字，洗碗清，我食便当的主菜，几个字？两个字，便当主菜好食，便当主菜好食，剩50秒，伊是一个便当的主菜，定看到。排骨、鸡排、猪卡，过来，他几点嘛？差不多过来30秒。麦当劳的薯条，麦当劳的金鸡腿。 童话故事。时间到，耶！嘿！啊，拄仔咱3队安尼比赛，到阮遮的时阵，地方真正足困难。是吗？还好。你感觉还好？我感觉足困难的啦。因为足侪物件我不晓讲啊，所以我即马嘛是不晓讲。怕死。我就是来欢迎大家收看。今天我是主持人苗。我无法度打球，这音苗吼，无法度。我就是正牌主持人。我感觉趣味啦，偏困难。对啦。啊，你嘛是用6年呢？我嘛足够叫的啊。你的 partner 咯，在海外。跟专业咧讲的呢。后礼拜还有另外一个游戏，嘛还有另外2个编的会来看咱做伙佚佗。安尼后礼拜这个时间继续看咱的台语真认真，拜拜。